有效咳嗽。由鼻子吸气，缓慢地把气吸饱，做深呼吸运动。腹部膨出，闭气约2到3秒，腹部用力收缩，瞬间吐气，并做短而有力的咳嗽。此时声门为关闭状态，可听见深层由胸部发出的咳嗽声。注意，非清喉咙式的咳嗽声。哈气方法。哈气为另一种有效排痰的方式。先做几次平静缓慢的呼吸，由鼻子吸气，缓慢地把气吸饱，做深呼吸运动。腹部膨出，闭气约2到3秒，身体可向前弯，让腹部用力收缩，嘴巴保持张开，且用力连续做长无声的哈气。此时声门为打开状态，类似呈现做肺功能的快速吹气动作。